挑战在英国乡下农场小屋独居1个月。小猫也很早就出现了，猫咪又出现在了那儿。这就是我的小吧台。竟然有一只小橘猫，每天都能看到你。因为长时间在户外，我的手变得很粗糙干燥，所以我这个月还专门带了几支护手霜过来。这个润培护手霜的雪绒质地很棒，滋润清爽，完全不黏腻，感觉手都舒服了很多。最初挑选这个护手霜，其实是被它自然主义的风格吸引了。每支护手霜都拥有不同的植物香型和不同的名字，竟然和我在英国乡下每天看到的景物都完美呼应了。它的香味做得和香水一样认真高级，每一支护手霜都有前调、中调、后调。比如这一支浆果蜜语，就像秋天成熟的果香，香甜温润但不甜腻，让人心情愉悦。云栖松苔，气味像树木一样沉静静谧，感觉很适合晚间睡前擦上，能让你安稳入眠。Hello， 你好呀。你是不是也在观察我？别看这小片干草草地看着寻常，它也被这片山谷自然风景区保护着。由于农业发展，在过去100年，这里失去了97%的野花草地。现在这片草地是用当地采集的种子恢复的，并通过控制放牧和割草的频率，以恢复草地的物种。现在有大量的植物、昆虫、鸟类一起生活在这里。雨后的黄昏，日落将近，云朵也染上了一些彩色。远山暮霭，层次渐进，静谧悠远。人果然要出门啊！为什么要浪费时间在小房子里，纠结那些纷纷扰扰的人事和情绪呢？你是好奇我还是？远处移动闪烁的灯光，让我想起了小时候家里自驾游路过的那些20年前的灯光，那些高速公路上的车辆尾灯，路边一闪而过的村落人家的屋亮，还有前方逐渐展现的城镇里的星星点点，意味着终于要到达目的地了。那些无数的车辆、村子、城镇，都揉碎进了我的记忆长河里，面目不清了。只有一种模糊又熟悉的感觉和情绪，通过这英国乡下的暮色，像电流一样接通到了20年后的我身上。感受一下11点出去上厕所洗漱哈。只有一个感应功能的。半夜11点反而能看到一些城镇的灯光，一些生活的痕迹。其实好像也不是很害怕。准备睡觉。